这里是天津卫视非你莫属，有请节目主持人大卫。大家好，我是大卫，欢迎收看本期非你莫属，欢迎现场的十二位企业家。欢迎我们的两位人力资源专家，欢迎各位。好，接下来进入到今天的了不起的手艺人。今天呢，我们的这位手艺人在展示他的技艺之前，先要给我们带来一个小惊喜，也算是一个小挑战。什么样的挑战呢？来，马上让您看到。这个代表性的建筑应该是故宫的角楼，就在里面，整个中国传统工艺里面应该是没有钉子完成的。但是它这个是我第一次看人做，我拿眼看着我都弄不成，这还蒙着还给搭成了。它这你看，它当做的时候，我刚才注意看那个放大的，它有很多是说它进去之后要再斜横着推一下，等于它就是靠它那个力绞住了。现在我们这位嘉宾的展示啊，也能让我们想到四个字，一个成语：熟能生巧。已经达到了说蒙住双眼也可以凭借着熟练啊来完成这样的展示了。好，来，我们先掌声感谢我们这位展示嘉宾。好，谢谢谢谢。大家好，我叫刘文辉，我来自杭州。我们从事中国古建筑榫卯斗拱研究有长达十年时间，做榫卯的传承和建筑文化的推广呢，是我们的一个人生梦想和我们的社会责任。谢谢大家。好，欢迎你刘文辉，欢迎来到非你莫属，给这个斗拱来一个全方位的展示，让我们大家看一下刚才的一堆零部件，现在是一个完整的斗拱。哦，漂亮。没有任何的钉子，没有任何的胶水，全是靠榫卯拼接在一起 的。有没有企业家想上来近距离的观察一下？我想上去看一下。来，宁宁。哎呀，太荣幸了。我也过来看一看。来，你来吧。看看刚才小叶说这个大象是如何变成斗拱的。哇，好土。严丝合缝啊。对。你古代建筑就是按这个原理吗？就是按照底下有柱子，然后呢上面就顶着那个，是的，就是房顶了。这就是房顶。对。哦。其实这个斗拱的话，跟一个成语是有关联的，叫勾心斗角。对，它是建筑上用的，要维持这个建筑的这个稳定性。没错。所以这个斗拱的话，它好多的这个建筑利用斗拱建起来的话，非常有抗震能力的。对。好，感谢各位企业家，谢谢。漂亮，漂亮，漂亮。喜欢。买了。我们先来问一下文辉哈，这个斗拱是哪个朝代的？清代的。它实际上是我们把一个小的斗拱呢，给它加了一个底座，就像一个城门的样式，让它看上去，因为当一个斗拱单独的呈现在我们面前的时候，我们需要让它变得漂亮一点。
一般这样的斗拱会出现在建筑的什么屋檐下面？抬头看就看到的是斗拱。所以文辉，我们欣赏这个斗拱的时候，是把那个底座刨除，看上面部分。对，因为座都是一样的，对吗？对对对对。那这个斗拱它是，比如说我们拼乐高都是标准化的大小，大概比如说6000块的、3000块的，这个是分这个。我们这一套大概有30多个零件，我们还有更复杂的，大概有1000多个零件一套斗拱，根据它的实用功能，还有对当时的审美。它都有不一样的样式和结构，还有根据比如说我们要盖大房子盖小房子所用的斗拱的大小是不一样的。大家现在看到这个斗拱可能是一个成品，对，有没有相关的资料图能够让我们以多角度更好的方式来了解斗拱以及其他的结构？我们可以看一下大屏。好，我们来看一下大屏幕。这是梁思成先生早年在30年代的手绘稿，这幅呢是画的唐代建筑在五台山。我第一次看到这样的手稿的时候，我是非常震惊的。我没有想到说是在将近100年前的手稿能画得这么精美，丝毫不差于我们今天的印刷品。所以我们当时一个志向就是说，如果说能够把手稿中的这样的斗拱建筑能够做成这样的实物，是非常好的一件事情。那这是多层的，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当时他们做了大量的研究，而且在战争年代是很不容易的。我问一下，这三个建筑物的结构都一样吗？不一样的。那第一张图呢，是典型的唐代建筑。唐代建筑，所以唐代建筑的特点是什么呢？屋面显得平缓，然后飞檐深远，就是它的屋檐外条比较长，伸展，像一个鸟的翅膀一样，伸展得很大，能够保护到这个房屋。那这张是它的另一个剖面，也是唐代的。所以那个时候，梁先生就打破了一个谣言，就是说中国没有唐代建筑的实物的这样的一个谣言。所以他们真的是非常了不起。那这张呢就接近于宋代建筑的，它属于是辽宋时期的一座多层建筑。所以它的结构就不一样，而且它的屋面我们看起曲折都不一样。唐代建筑和宋代建筑一个最明显特点就是唐代建筑简洁大气，平缓疏朗，而宋代建筑优雅秀美。好，这是谢谢我们的展示嘉宾文辉带来的3张啊，梁思成先生手绘的图纸。这个是当时在战火纷飞的时候，梁先生、林先生在一个小屋子里面，然后把这个图一张一张的手绘出来，然后才留下了那么多我们中国特别棒的建筑。中国建筑史这件事儿是从那个时候被梁先生记下来的，所以我觉得这个特别有意义。我们希望呢，能够把历史中我们曾经遗失的一些精美的文化艺术，让它继续传承下去。想问问你，小的时候就对这个感兴趣吗？我们都知道地上文物看山西，山西的古建筑是全国居首位的。那么从小其实我们在我家的旁边都是古老的城墙、祠堂、宫殿，各种各样的古建筑。那时候我们天天都在里面玩捉迷藏，那可能从小的时候就在我心里种了一枚种子下来。然后我从小特别喜欢做手工艺，我记得我们上小学的时候我会织毛衣、做草帽、做雨伞，什么都会做。那我从小就喜欢做木头类的东西，后来长大以后我特别喜欢画画，后来我就发现中国经典的唐宋元明清各个时期的绘画里边有很多经典的古建筑。对，那我们就希望能够用这样的方式把古建筑从绘画中把它给呈现出来，让它以立体的形式让我们去触摸历史，然后把榫卯这么精美的一个传统技艺呢让它传承下来。文辉，你是从什么时候开始真正投身到这个斗拱和榫卯的这个传承当中？大概是在2012年，我是04年大学毕业啊，我本科也是学的绘画，后来04年以后就出去工作，然后包括去海外工作，我们做大型基建工程的，我一直放不下这个美术这一块。那后来我在2012年就决心辞职，想把一生的时间都放在做一些传统艺术上。那后来就开从12年开始，就我们从零开始去学习榫卯，然后学习斗拱，然后去做。当时我们的志向就是说，因为当时我们去做市场调研，就发现中国的这个商场空间、书店都没有我们中国特色的积木，中国孩子该玩的东西，全部都是我看到的都是埃菲尔铁塔，我很恼火，我觉得不应该那样子，我应该有我们中国的。所以从那个时候，我们的志向就是说，我们有一天会把斗拱、榫卯做成中国积木这样的一个理想。所以后来您自己开了公司，组建了自己的团队是吗？对对对。然后现在就专注做这个部分，和国家的博物馆什么之类会有合作吗？有，我们跟全国前10大博物馆都有合作。
哦，然后您也做了商业化的地方，就是走进校园之类这样的，然后孩子，对不对？是的。你刚才说到西方的这些玩具啊之类的，其实有市场。其中一个很重要的原因是他们有多样性，所以榫卯这方面有没有更多的多样性可以给我们看？有的，我们今年就会推出来模块化的，更加模块化的，不光是斗拱，我们其实在去年就推出来，就整座房屋的。您今天有没有带来可以给我们再看到更？我们今天带来的是一座拼好的固定的房屋。好啊，好。嗯。好，现在呢我们展示在台上的呢是文辉为我们带来的更多的斗拱以及榫卯技艺的这个模型展示。我们今天准备了一份小的彩色斗拱积木呢，送给咱们的节目组。这个木头根据传统古建筑的彩绘的色彩给它做了一个配色，包括花纹做了一个印刷。这个和刚才你开场的时候盲拼的那个，对，它很像，很像，同样是一个类型的，还真挺好的。旁边这款绿色的、绿蓝色的是我们最新开发的故宫，就是它的颜色、它的花纹是跟故宫某个店是完全一样的。哦，我们的目标是把故宫的中轴线上的建筑的所用的斗拱都以这样的形式来做出来，做成我们中国的故宫积木。我最感兴趣的是这个大的，能跟大家介绍一下吗？这个是辽代建筑，它也是有宋代建筑风格的，是在原型是现在在今天的天津蓟县独乐寺。哦，这是我们蓟县的独乐寺。对、哦、一分开以后好像就看不出来了。那我们平常是在站在建筑下面，我们看不到里边的结构，那我们通过这样的方式能够看到内部的结构，包括里边斗拱到底什么样子，这样会看得比较清，对于我们去了解古人的营造法有很大的帮助。我看完以后我会有一点体会，我们以前传统上认为很多研究古建筑或者古代的一些传承，可能更多是对于过去的一个缅怀或者怎么样。对，但其实榫卯结构其实在很多现代工业是有应用的。对，包括今天的汽车工业，因为现在的汽车大家会发现螺丝越来越少，很多是靠卡扣来连接的，这对汽车工业这种自动化的生产线也是有很大帮助的。想问问你目前在商业化方面运作的怎么样？在产品方面现在我们有将近50个产品系列，那么从最简单的到最复杂，我们最便宜的98块钱，最贵的有1万多、2万多的这样的一个斗拱积木。由于它价格不一样，复杂程度不一样，所以它的受众人群我们大概分为3类，就是青少年、中青年，然后高端人群这样的。高端人群。对对。那我们的产品定位是偏哪个方向呢？积木？积木产品。对，积木。那如果大家感兴趣的话，在相关的平台上可以买到吗？可以的，我们的品牌叫晚风书屋。大家很奇怪说你做这个应该叫什么木艺啊？对啊。榫卯，其实是因为我们最早我特别喜欢看书。然后我们所做的所有的东西，所学到的所利用到的知识呢，都来自于书本的，所以我希望用这样的一个名字呢，能够让所有人去记住书中的这个知识的价值，去尊重史籍，尊重图书，让我们每一个人都有一颗爱读书的心。所以我们这个品牌一直到今天，现在很多消费者都很尊重我们这个品牌，就说我们叫这样一个很独特的名字是很有道理的。好，非常感谢文辉今天来到非你莫属，也感谢通过你的展示让我们对于中国古建筑传统结构的这种美有了全新的体会，也希望你呢今后能够在你的事业领域当中呢越做越好，让更多的人包括国外的朋友能够领略我们中国传统古建筑之美。再次掌声感谢刘文辉，谢谢。谢谢。好的，接下来让我们掌声请出今天的第一位求职者。赵月，21岁，天津市园林学校园林技术专业。各位老板好，主持人好，各位老师好，我叫赵月，是土生土长的天津市人，在同事的眼中是一个开心果，希望能找到一份工作是关于新媒体行业的，最好的工作地点最好是在天津，谢谢大家。欢迎你赵月，谢谢。你说你是土生土长的天津人？对。哎，我打一岔，天津话你会说吗？我会呀。啊，那得了。我们的叶子龙叶院啊，他也是土生土长的天津人。老乡好。妈，你叫什么？
老乡。好家伙，你先老乡，你别老相好啊。我告诉你，这个我们叶院太太也看呢。你这最后弄不好，叶院劲儿最后一期劲儿就劲儿了。主持人，你别拿我打岔了。我想问一下赵月，你是园林学校园林技术专业毕业的，对。可是呢，你这报名表里头，你这个人的经历都跟园林没什么关系，这是怎么回事啊？是这么个情况啊，因为这所学校离我们家是最近的。头次听说这么选学校，一般小学跟中学大家会这么选，幼儿园也这么选啊。所以赵月，你有调查过吗？我们在场企业家哪个跟你家更近啊？没有。那因为你是个妈宝吗？为什么要离家这么近的学校去上学呢？没有，就是因为我妈图方便，但是他们从来不接我上下学。上小学二年级开始就没人接我了。你是从小就比较胖吗？对，我生下来的时候八斤六两。我出生也八斤六两，这就是差距。哎，但我觉得你特别可爱，我特想好奇的问一下，你谈男朋友了吗？我也想啊。一直没恋爱过吗？对呀。那你喜欢什么类型的？是人就行。比如说你要碰到像大卫老师这样的你很心仪的男孩，你会主动追求吗？我会，就在不久的刚才。不久的刚才。你刚刚对他表白了？我没不，怎么可能是他呀？赵月，我跟你说啊，你这开场你给叶子龙叶院挖了个坑，然后现在在陈薇的诱导下又给我挖了个坑，你说明白了，你是不久的刚才上台前对啊这样做过，不是不久的刚才在台下对我这样做过。那不可能啊。对，是我哪入得了您的法眼啊。那也不是，我从小就喜欢你。从小就喜欢我。看你节目长大的。好，讲讲呗，他刚才怎么表白的？我觉得这很重要，对我们了解他，而且他还拍短视频嘛，对吧？就看到一个男孩子嘛，然后我就问他了，我说：“有对象吗？介不介意换一个呀？”然后他说：“不介意。”我傻了。然后呢？然后我们俩加了微信了。哦，刚加了。对。我跟你说，加完微信第一条很重要，在场的十二位企业家啊，大家给赵月一点建议，这个面对自己心仪的男孩，第一条微信咱们发什么？如果是我的话，我肯定会发一个可爱的表情包，表示一下自己的开心。对对，周伟呢？你要引起他的注意，你的微信更新到8.0版本以后，给他发一个砰炸弹，炸弹，他一定会回复你的。嗯，来，我们听听于林。我感觉可以大家聊点兴趣相同的，你的兴趣爱好啊。行了，你确实是老实人啊。你确实是老实人。陈薇来。哎呀，我不老实。我会发一张穿着白衬衫的照片，说我这个白衬衫跟你是同款哦。哦，是找共同点哈。你会怎么做，潮汐？我会创造机会。你看这个今天晚上我也回不去了，正好晚上大家都很无聊，可以出来喝喝酒，撸个串，然后相互了解一下。反正长夜漫漫嘛，你我都无心睡眠。如果有一个人这么给你发微信，你什么反应？拉黑吧。是吧？不会吧，太傻了。肯定会拉黑你。赵月，刚才我们用一个非常幽默的方式聊了你加别人微信然后怎么去打一个招呼，但说回到你这个行为啊，我倒觉得对他性格的表达是一个非常直观的表现啊，很直爽的一个人。你的这个身体特质有没有给你带来过一些让你不愉快的经历？那太有了，就上初中的时候嘛，就经常会被排挤啊，就整个班级40来号人，就三个跟我说话的，就是在他们说我的时候，我一般都会选择自动的屏蔽了。就是你觉得，如果你觉得我这个人好，值得交，你不会因为我的身材而去说三道四，说一些什么。对，挺好的。其实我们也希望通过赵月的经历哈，给那些和他处于同样困惑当中的朋友一点鼓励吧。
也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人不可貌相，海水不可斗量。在职场当中啊，我们还是更多的以本事来说话，以能力来说话，不要以这个人的身体特质来作为评判一个人的标准。因为每个人都有可能有身材走形的时候，但是不可能每一个人都有像赵月这样乐观向上的心态。我觉得非常对，而且赵月以后再碰到这样的事儿，我们很自信地说，吃自家的饭，长自己的肉，关你啥事儿？吃你家大米了，对吗？对。哎呀，你今天来找的是一份什么工作？我估计我们大家都特别感兴趣，赶紧说说。还是新媒体方面的演员的工作吧。你能不能现场来一段，我们看看？你就假设你今天是来求职的。啊，然后呢，我是工作人员，但是前提条件就是你腕儿特别大，啊，我给你送东西送晚了，好吧？行啊，赵小姐，哎哎，您好，我是那个非你莫属的小李。你怎么这么晚才来呀？不是，你知道耽误我多少进程吗？对不起啊，对，对不起就完了，我的时间呢？没事，您放心，我这个也是咱们组的，我可以跟我们的制片和导演沟通一下，给您再争取。你沟通就完了。你沟通我的时间浪费的就是白浪费是吗？您消消气，您看您这妆都有点要花了，消消气啊！我妆花了跟你有什么关系？那是化妆师的问题，我一会儿还要去找他的问题。是，这个我是出于啊爱护您的角度，我觉得咱妆别花了。您今天来，这是我们节目组的荣幸。您先看看这个。我跟你说，我现在就这么点的功夫，你能拍就拍，不能拍拉倒。肯定能拍，您放心，今天我们宁可不拍12个企业家，我们也拍您。我们一定让您在没有企业家的情况下找到一份合适的工作。非常好。两人都他这个特别快，关键特有表现力。他特别快，歘就进去了，这个跟调台似的，啪就调进去了。他一刺儿我刷我就进去了，我就不自觉的我就矮一截。你们俩换过来再试一遍。其实我想看看他演善的那一面会怎么样。哦，到了，这样发着火。行啊，来，那赵月，这个交给你啊。咚咚咚，进。大老师，这是您今天的剧本，您看。你先不用跟我说，来，上那儿站，上那儿站，你看，那怎么那？哎呀。现在这个防疫要求都挺严格的，是吧？您放心，我们这都是有。哎，别，口罩呢？口罩呢？嗯，实在是抱歉，这是我们工作的失误。你们为什么有工作失误？哎，你这话我还就不爱听。我这么大的腕儿来了，你们还有问题？你们准备了吗？我们当然是，我们这只是再核对一下才给您嘛，省得您背了这么久东西背错了，这多不好啊，是不是？背错了，嘛意思？妹妹质疑我这职业方面的素质是吗？没有。那我今儿怎么开门红？那我不抬脚黑啊？啊，实在是不好意思，大老师，您这鞋它确实也是黑的，对吧？我这个鞋黑，是你们头让我买黑鞋。我还想穿红鞋了，他要吗？那真是的。是，这是我们的失误，以后一定给您准备一双红鞋啊。这姑娘其实后边的表演其实蛮出彩的，就是特别是那种进攻性的道歉，蛮有意思的。关键是她机灵。对，他机灵，而且还有幽默感，小包袱一个接一个。咱们啊，不能拿这个职场当中大家心目当中比较完美的方式方法来苛求赵月。对他来说，我觉得他刚才的这个表现还是可以的，啊，反应也比较敏捷，而且也有咱们这个天津娃娃土生土长的这个幽默特性。而且我说实话，如果我真的想找他的茬啊，我都有可能被他逗乐。你这鞋本来就是黑的，我一想可也是，可不就是黑鞋。这个我稍微给你泼点冷水吧，就是其实演员并不像大家想的那么门槛那么低，我能抖点小机灵，我有表演欲，我就能当一个演员。我也是踏入
门槛之后才发现，其实真正的好演员非常非常难当。而你刚才的所有的表演，其实我说句实话，还是一个爱好者。潮汐啊，我非常不认同，演员是靠天赋的，你显然没有这方面的天赋。但是在这一点上，我觉得我比他更职业一些，至少我踏进了演员的半扇门。谁承认你是演员的半扇门？你有什么作品？我现在你签约哪家公司，然后就跟自己说我是进入了这个门。我觉得周伟，你这样打击潮汐是不对的，潮汐的毅力真的值得我们学习。我每天打开七哥直播，榜一给榜二点点关注，榜三给榜二点点关注，直播间就仨人，但是坚持直播好几个月。你拍着良心说，你是捧他还是黑他？我觉得一个直播间有三个人，怎么可以坚持好几个月直播？但是西哥做到了、哎。但是啊，而且我每天看。所以你现在还是其中之一，而且这三个人还没换过。曹鑫，你得承认他有一些比你好的地方，是他有辨识度。哎，你潮汐放哪儿都是一个油腻中年男那个风格嘛，但他很容易被记住。对，这不是专业能力的问题。对，谢谢老师。第一环节，来，企业家们选择一下吧。好，祝贺你赵月，第一环节的最后有四盏灯被你留下，接下来我们共同进入你的第二环节，天生我有才。那今天你选择带来什么样的才能展示呢？一个不太入门的脱口秀。哦，好，那接下来我们就把舞台交给我们的求职者赵月，一起欣赏他带来的脱口秀才艺展示。哎呀，今天啊，这重量级的人啊也站上舞台了，这舞台怎么感觉跟升降的似的呢？闹了半天自己踩的。我呀就觉得吧，做胖人挺好。为什么呢？我先来跟大家说一件事情啊。我有一个闺蜜跟我特别好，从小那都是穿我裤子长大的。有一次吧，夏天我去她家，她家铺了个凉席儿。那凉席儿啊感觉上挺硬，其实躺下挺软和的。她搁那儿换衣服，我也不是故意要看的，我就瞄了一眼。她那个后背啊那块青了，青一块紫一块的，一大片一大片的。她说硌的。我说硌的你就别铺凉席儿了，你硌的你铺啥凉席儿呢？她说不是，骨头硌的。我说这骨头还能硌着人？他说可不，你从小就胖你不知道。我才想起来，哦，我从小就胖，那胖点挺好，睡觉不硌得慌。然后吧，再说说他这个吃饭啊，我最不能接受了。他吧每天都要计算着卡路里过日子，你今天摄入了多少卡路里，你消耗了多少卡路里，你还剩下多少卡路里。我就不一样了，我吃个苹果呀那都懒得去查去，那别说知道了，那有查那功夫我吃好几个了，还算那个去呢。数学学的不咋地，算计倒挺明白。今天啊我想跟大家说的是，人生中最快乐的事情是什么？是你每天都在啊觉得自己挺瘦的挺苗条，为了保持身材而觉得快乐吗？我觉得不是，我觉得活得开心才是真正的有用。该吃吃该喝喝，遇事儿别往心里搁。你说你咋就算计着吃喝呢？你快乐吗？你还是每天出去跟别人说啊，我今天又活着呢，我很快乐。我就觉得特别搞笑啊。我觉得吧，快乐才是生命中最重要的事情，而不是你的身材。谢谢大家。赵月，就是你常听脱口秀吗？我不常听。那你为什么会想要用脱口秀的表演形式来进行你的才艺展示？因为我觉得如果说你单纯的唱一首歌，你可能唱不到那首歌它本身应该表达的情绪，因为我们也不是专业的。
我就想说吧，哎，脱口秀吧，至少有人能认真的去听我说话，听我去讲述这一番我所经历的事情，然后让他们认识到真正的赵月。哎，那刚才的这个脱口秀如果让你打分，你会给自己打多少分呢？满分是多少？100分。60分吧。60分哈。我想那个点评一下，因为其实你讲脱口秀，我觉得对于你今天应聘这个岗位是一个特别好的才艺展示。因为拍抖音素材和做脱口秀是一模一样的逻辑，我也是透过我的抖音专业团队我才懂得，哦，原来我在讲好一个抖音的时候，我也需要记扣抖包袱，什么一铺三番，一番三铺，这都是我以前不懂的，但我现在懂得了。可是全程你会发现所有的企业家没有一个人笑的，那你看过专业的脱口秀，你会发现是全程大家都笑不止的，是控制不住的。所以其实一个好的脱口秀可能是用你的伤疤，但是带来了大家很多的欢笑，然后你写成了段子，然后还能给予我们思考。而在刚才这个表演当中，说实话我觉得连60分都达不到的，所以我会觉得你可能真的有点就是演员或者特型，这是你本身自带的天生的天赋优势。但是特别重要的就是你在这个专业领域当中能力的深耕，这也是我真的希望你在接下来哈多去强化的地方。赵月，其实我想我最懂你，因为我在我21岁的时候，我跟你的想法是一样的，我觉得我就是个天才。当别人说你不行的时候，我从来不相信他们说的话，我认为他们在嫉妒我。我经过20多年之后，我才认识到他们说的是对的。所以我想告诉你的是，对，我想说的是，你这个时候也许听不进别人说的话，但是我告诉你，如果你要是我的女儿或者我的朋友的话，我告诉你，你可以去坚持你的梦想，但是一定要找一份糊口的技能。对，在这个场上，这个技能是你今天求得薪水的东西，而不是你的演戏，好吗？所以说我希望你在下面告诉我们你会什么东西，这个东西值得一份薪水。我觉得吧，确实这个世界很现实的啊，你没有工资你就没有朋友，也没有让你值得拥有的所有的好事情，可能跟运气没有关系，需要你自己的努力吧。新媒体方面我确实是除了演没有什么值得好说出口的。来吧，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陈老师的心理投射分析。这位选手的话呢非常的简单，因为他在这张纸的正中央只画了一个太阳的笑脸。在投射心理学当中，画太阳首先代表着画画者心态是积极向上的，可是这位选手的这幅笑脸的太阳怎么看让我也没有感受到他的积极，只感受了他的暴躁。为什么这么讲呢？大家仔细的看这个太阳周围，他画了好多的向外铺射的尖角，太阳的中间呢他虽然是个笑脸，但是我们大家看他的眼眉和眼睛用画笔深深的涂重了，更重要的嘴本来笑脸向上翘的嘴很好，但是有几颗大牙露出来，这说明什么？他渴望别人关注他，他要暴躁地说，甚至他有怒火要发出来，说明他在生活当中遇到了一些挫折，他在爆发。同时呢，我们知道太阳在天上，我们人应该在地下，而他只画了太阳，而太阳又投射他自己，这说明什么？不但暴躁，他还自我。提醒这位选手，工作生活我们都要学会融入，家庭要融入，工作要融入。所以说希望你在未来要虚心一点，踏实一点，这样的话呢才能让你更加的完美。来做出你们的选择。
很遗憾，赵月，第二环节的最后呢，剩下的四盏灯也都灭掉了。最开始的时候，我本来很认同曹曦总，想让你就是去做一份实实在在的，比如说前台呀、行政，甚至是一些收纳室这样比较有职业技能的工作。但到后来的时候，第二个环节你表现的这个，我要给你点赞的。然后你给自己打分60分也非常客观，因为他没有基础，但是他是用脱口秀然后展示自己的策划能力。但是你自己的话，其实真的是对这一块然后比较感兴趣，并且有这个表演的基础的话，我是建议你啊，21岁真的很小的一个年龄，他完全可以用3年的时间，你去找一个这样的专业的公司，你去在那里然后不计薪酬的去学习，把自己的短板，比如说你的文案呀、策划呀、剪辑方方面都去提高，你有的是时间。对，年轻就真的是资本，这就是你，我是建议他真的心中有梦，而且他眼里有光，5年之内给自己做一个计划，按部就班，也许真的是能闯出来一条路子。好，等你哪一天想沉静下来了，可以到我们这些公司来找一个稳定的工作。好，谢谢曹曦，也感谢你赵月，谢谢你来到非你莫属，再见。魏老板再见，老师再见，大老师再见。再见。这次没有求职成功，将来以后的打算，我觉得就像刚才那位老师说的一样吧，我觉得我会去继续的追寻我的梦想。来，让我们掌声请出下一位求职者。潘华龙，23岁，成都人，中南大学机械制造设计自动化专业。大家好，我叫潘华龙，今年23岁，本科毕业于中南大学。大家一定会好奇说，哎，潘华龙，你怎么现在才开始找工作呢？因为啊，我本来是预计去年9月份是出国留学深造的，但是呢，因为疫情的原因啊，就取消了这个计划，所以来到了咱们非你莫属的舞台。欢迎你来到非你莫属。我们成都人就比较帅。对。不是你们成都人很帅，是咱们年轻人都很漂亮很帅。哎呦嚯，哎呀，我发现啊，这个一有小鲜肉上台以后啊，咱们的这个女企业家的这个热情就比较高。看你这身材，你是有什么兴趣爱好吧？我的特长呢是舞蹈。对，你看从8岁开始学舞蹈，到今年呢也就15年的时间。可是你的大学本科学的是机械制造设计自动化专业，那为什么和舞蹈完全不相关呢？对，因为我是我们家里面就是第一个985211的学生，对，所以可能还是寄托了一点的家里面的希望吧，说能学一个未来好找工作一点的专业，对，然后为家里面就减轻一点负担吧。然后咱们准备了一个 PPT， 等会可以详细说一下我在大学里面的一些生活跟经历。对，来，我们一起看一下大屏幕。大学的第一个经历呢，是担任咱们中南大学的宣传形象大使，做的事情呢是跟周边的一些学校的高校进行一些联络。第二段经历在咱们中南大学艺术团舞蹈团，然后担任了副团长的位置。在我的任职期间呢，就是带领团队参加了咱们大学生艺术展演，并且拿到了金奖，然后获得了3项省级的荣誉和1项国家级的荣誉。对，然后呢在我大三的时候呢，举办了个人的舞蹈专场。对，全程由我自编自导自演，前后总共有10家的赞助商，然后我们的总赞助是新东方，网络直播的总赞助商是网易新闻，现场观众人数有1000家，然后团队的总人数呢有100多人，包括55位演员。然后我在大学呢也参加了一些拍摄，我们的少年时代的电视剧的客串和电影《天师钟馗一英雄崛起》的拍摄，还当过一些模特。下面说说我的工作经历，在新东方实习过一小段时间，主要的实习呢内容是协助举办了一场大型的国际教育展，以及负责线下的微信的公众号以及线下的一些推广。最近呢是从2019年12月底进行自媒体的运营，自编自导自演的形式呢，经过1年的时间，目前的粉丝是5.2万家。岗位需求，第一点呢，我希望的地点还是在咱们美丽的四川成都，然后当然其他的南方城市我也会考虑，但是北方城市作为一个南方人，可能气候略有一点负担啊。对，然后岗位呢是以媒体的为主，对，当然台前幕后都可以，然后其他的要求就是
我可能更加喜欢的就是上班不摸鱼，下班不加班的形式。然后预期的底薪是1.3万加。好，谢谢各位主理人。好，谢谢。我其实刚才也在花一点时间看你的抖音和你的微博，应该说他已经是自带光环的一个应届毕业生，对吧？不管是粉丝量还是过去你接的一些工作，很关心像你这样的应届毕业生对自己的职场或者说对未来生活有什么样的规划。你现在选的是自媒体方向，是你自己未来想出镜还是变成一个策划者导演还是怎么样？我开始有一个出国留学的计划，学的是咱们舞台设计，对，是我所偏爱所喜爱的舞台设计呢。以后呢我可能会去读研读博，对，然后可能学习过后我可能偏向于进大学当个教授，对，所以那是我的一个方向。最近突然方向转变，我也在规划。然后规划呢，我想以我个人的一个形象吧，像老师你刚刚说的自带一点点光环，可能对于进入咱们企业，如果能把这个光环扩散到企业的光环或者有一定的附加的话，我觉得这是一个对企业也好对我也好都是很 OK 的事情。你说的特别好啊，对于他这么年轻的人来说，做职场规划刚一开始入职就一定要定一个方向，我觉得本来就是伪命题。不是，我现在没有要求他方向，而是说他希望大众认为他是谁。我觉得你可能以前在选择职业时你是这样的，你选了一个大方向，那在你们那个年代，但是现在年代不一样了。而且我觉得对他来讲，刚刚才大学毕业，他可以有很多选择。而且我觉得刚才他把自己喜欢跳舞，没错没错，然后又把机械制造能够结合起来去做一个舞蹈，就舞台设计特别好啊。我觉得他可以有很多选择，对呀、啊，但是得选择。磊哥啊，磊哥，他们并不是质疑你的问题、哦、我知道了，我懂了，他们是质疑你，质疑了他们的弟弟。对对对、啊、这个粉丝是不需要理由的。对，所以周伟刚才露出了一丝不易察觉的笑容。我错，还有个问题 啊，我想问的，但我看他们俩这样，我都没敢问。咱不问了，对，咱不问了，对。没有，我觉得问一问，因为这对我未来的规划有用。是你让我问的啊，那个华龙啊，就刚才你在那段里面有一句话，我特别好奇，就是上班不摸鱼，下班不加班，对吧？貌似这个连起来讲呢，他俩是不是等于等号？就是我不摸鱼，就是为了不加班。那我们反过来推，就是因为我摸了鱼，我才加班呢？对，我是从个人的态度来说做。这样，我来问你哈、啊，如果说你不摸鱼的前提下，你的工作也需要加班，你接受吗？就是尽量不要让我去加班。好吧，第一环节到这儿哈、啊，我们对于这位长相比较帅气的求职者有了一个相对全面的了解啊。来，我们请企业家们做一下选择。周伟再次表现出了自己的智慧，提前把灯灭掉，我就不参与你们的这个争论了。张丽和叶苑也可能受到他的感召。好，第一环节的最后呢，台上还有9盏灯为我们的求职者留下。接下来我们共同进入到他的第二环节，天生我有才。你刚才反反复复提到你喜欢跳舞，从小也学了15年哈。我要是没猜错的话，这个环节的展示会和这个有关系吧？对，你没猜错。我带来了一支原创的现代舞，名字叫静。对，静，安静的静吗？不是，两个相同的言组成的一个字，静。接下来把舞台交给我们的求职者潘华龙，欣赏他带来的一段原创的现代舞，舞的名字叫做
但他坚持说必须要光着脚，没错，来跳，啊，其实这对艺术上的追求，这个可以肯定。另外还有一个小细节，这个电视机前观众看不到，我可以提醒一下，开始之前，他在那摆好姿势，他说了一句：“哎，这个灯。”他在提醒导演，这个灯光要按照当初他设计的那个要求做，对吧？有这么一句，是吧？所以说，他这个小细节，我绝对是认同他当年确实是主控过他那个个人的那个专场。专场，他所以这一点啊，如果企业弄回去，交给他一个他感兴趣的或者他愿意做好的事儿，这个小细节能够体现到这方面的能力。嗯，从他这个才艺的表现，包括刚才爽老师说的这个几个点。其实他的专业度都是够的，对，他在各方面都有他你的专业度，但我的顾虑还是在于我第一个环节就有提到的，就你的选择挺多的，不说更远了，一年的话，你会希望更多在做舞蹈，还是做那一类的短视频？做舞蹈的话，现在没有这个机会。如果是其他的舞蹈类的导演或者什么的，他们可能也不会大信任我，虽然我办过专场啊。所以说，如果说有舞蹈机会，我会去争取，对。然后有咱们做短视频这行业，但我也是一个尝试，对，跟我舞蹈没关系，因为那个抖音是娱乐平台嘛，它可能搞笑啊更能吸引大家嘛，我们要符合企业符合软件的一些趋势吧，所以做这个搞笑类的，对，我最后决定的方向我肯定是要一直往下走下去的。好，其实他的这个问题回答的特别好，就对自己的定位其实准确的，舞蹈其实很难成为你长期专业了，是吧？哎呦，听完他回答之后，我真的觉得华龙，你的这个光环一定不是颜值的，是来自内在啊。蓉儿，其实我很少支持他的观点，但这次他说的是对的，你不光有颜值。好，接下来我们共同进入到潘华龙第二环节当中的职场情商课。你的上司说你是潜力股，好好干吧。你觉得这里有什么潜在意思？首先第一点，我觉得可能就是表面上的意思，他说啊，你是有潜力的，可能也会希望去提拔你。第二点就是你可能存在一些不足，可能需要你自己去发掘。我想问一下刘爽老师啊，您如果是企业的上司，对你的下属说这样的话，你会有什么样的含义？打死我也不会跟下属说这样的话的。为什么呢？因为这不是我的管理风格啊。因为我是准军事化的管理，我这是军人出身。我如果我要鼓励他，我会在酒桌上跟他干一杯，然后呢，我会用无言的方式发他2000块钱红包。你希望加入什么样的企业？我其实更希望的是双老师这边的，因为我觉得做事，我的做事风格也是就是，不是就不是，直接说，缺点就是缺点。就类似刘爽老师这种准军事化管理。加班也是他的管理一部分，你怎么办？华龙，今天晚上先别走，今天晚上10点钟啊，等我。这段时间就现在6点嘛，等我3个小时，我先去跟大龙老师喝个酒，谈一下项目啊。你怎么办？我会先执行过后，我可能会找你聊一聊。怎么聊？大概是一个什么样的切入点？刘老师，我可能想找你聊一件事情，就是关于昨天晚上您应酬过后开完策划会，就是我们可能时间可能比较晚一点。对，我可能想找你谈一谈这件事情。说什么意思？就是咱们就是因为工作大家都比较劳累，然后就是如果说能把就等待您的时间花费到咱们工作上的时间。对啊，我就是说让你们在等待我的时候，你们把手头的工作好好处理一下啊。但是就是咱们就是员工的话也需要一定的时间休息才有更好的精力嘛。最近时间咱们赶几个项目，你是做新媒体的，你应该知道这个行业的特点，咱们把这件事忙完，对吧？该放假该休息就休息。你刚刚来这实习，你这第二个礼拜你就跟我聊这个，你是不想干还像有别的想法吗？不是不想干，就是我之所以找您谈呢，可能就是希望说咱们有更好的效率或更好的就是讨论这个方式吧。在我们公司就是这种风格，我们公司开了10几年了，为了你一个实习生来改变我们公司的风格吗？不是为了我，是为了咱们公司更好的以及他们都很开心啊。这个问题您有问过其他下属吗？他们没人来找过我。就是没人来找过你也不代表问题不存在嘛，对吧？咱们可能要去深深刻的就是发掘一下这个问题。对，我想 okay, 我觉得很好，我觉得就是不卑不亢，对吧？你要开我就开我，反正你不开我呢，我还继续跟你辩。
华龙在沟通当中其实非常的成熟，就比如说那个爽老师说，哎，那其他人都没有反应过，你没有说其他人跟你说过，你说的是你有没有去问过其他人，我就觉得挺高的。我前面其实没有跟华龙交流这个加班的事儿，我觉得他只是某种程度表述的错误，因为他自己办专场，他参加各种节目，其实他今天不就在加班嘛，对吧？现在这个点是周末，然后又是晚上了，所以我觉得你以后就换个表述方式，干活的时候拼命干，生活的时候好好生活就行了。好好生活。我觉得现在很多人就是，你不直接说，他可能就会觉得啊，可能忍一忍就过去了，可能你在开玩笑。对，我是想要强调，就是咱们不加班，要好好的生活。嗯，哎，华东，其实我觉得你不用在意他们的想法。我听说你有一个这个名言，是叫始于颜值，忠于实力，是吧？哎，我的招聘原则也是这样的，忠于才华。哎呦我的妈，那就可以了，这都已经抛出橄榄枝了。来吧，接下来我们看一下陈老师对于潘华龙的心理投射分析。这位选手的画呢，画得非常的满，在投射心理学当中，画得越满，说明他对未来的追求越高，实现的可能性就越大。两侧呢，有两个巨大的音箱，中间呢是一个立式的话筒，前边还画了幕布。那我们大家都知道，舞台是干什么的？是让我们展示才华、一展才艺的地方。充分说明了这位选手呢，他对现在的求职啊是非常渴望的。但同时呢，通过这幅画提醒这位选手，舞台必须得有观众啊，因为他画的这个舞台太大了，没有给观众的空间。所以说呢，我们不可能自娱自乐吧，所以说提醒他两个字，要放开自我。更重要的，这么大的舞台没有人，代表着目前他在逃避一些事儿。那么你在逃避什么呢？自己要想一想。各位留灯的企业家，请大家做出选择。祝贺你华龙，还有五盏灯。接下来我们共同进入到潘华龙的第三环节，谈钱不伤感情。李雨欣开始。嗯，华龙，我们分视频内容、图文内容、音频内容等等，在所有的内容板块里边呢，我们光运动啊就分舞蹈啊、瑜伽呀、健身啊等等，跟你的兴趣爱好以及你本来就学的这个机械工程专业，就我们是个技术公司，都能有融合的企业，可能选择性更高一些。地区啊，可能有个多元选择，北京和杭州都可以，但内容板块在北京会多一些。我给你这个是我投资的一家公司，算是我是这家公司董事长江仁鲁班。那这家公司主要做视频领域的数字化服务，那你要做的工作可能包括短视频的创作，包括直播，包括直播间的运营，包括直播室的一些装修啊等等，这些可能也能发挥你对舞台灯光的这些特长。那我希望你是先来北京实习三个月，跟北京的团队啊各方面对接的更好。如果你那时候你还觉得说成都更适合你的发展，我们可以再来探讨说要不要在成都设立专门的直播间来给你做。华龙，斯凯勒户外呢，我们是做户外的服装，我们现在是在北京，但是我觉得你可以把这份工作带回成都，而且还可以，然后包括平时的节目创作你也可以在那边，而且我们还会投入广告的。好，来杨荣。我提供的岗位呢是吉米的这个新媒体运营，薪酬是8K，然后呢地点是在成都，而且的话我这样其实是更好的保护你，因为我在北京你在成都。我给你的岗位是短视频运营的助理，8000+，因为我们是有绩效的啊，还有提成。我们大林天地啊是数字化品牌营销公关公司，北京，地点是来考虑一下，做出选择。哎，杨荣。杨荣，危险喽！杨荣，你的母亲吓倒了的，不好意思。好让我意外哦。不，这小伙子还是睿智的。我们有请徐磊和曾花走上竞价台。现在，你可以分别问到两位企业家一个你最关心的问题。徐总，公司福利待遇以及工作环境怎么样呢？
从早饭、午饭、晚饭到下午茶，我们都是管的。然后工作环境就是一个典型的互联网公司。加班的时长呢？加班呢，我觉得就像我刚才说的，项目紧的时候，大家用力去工作；有时间，大家用力去生活。因为我觉得现在做创作内容的，不管是做短视频、做直播，没有生活的人是做不好的。但是你要说工作强度不高，还是挺高。就像你跳舞嘛，你从小学跳舞，强度不高嘛，其实还都是挺高的。我想问曾总呢，其实也是差不多的问题吧。其实我们每年都要请模特拍照，而且都按小时计费的，我们春夏秋冬四季都要拍照，所以我觉得你是一个非常好的模特。然后另外就是我们的所有的出镜，其实我们都要请演员的。我觉得你就既可以实现你自己打造自己 IP 的这种愿望，因为模特就是你自己，我当然还有女演员配合，或者还有其他演员配合一起啊。我比较偏向咱们斯凯勒方面啊，但是咱们薪资对比啊，就能否再调一调呢？可以，我愿意持平14000。花龙，这还有提成呢。行，我明白了。好，潘华龙，请你在匠人鲁班和斯凯勒之间选择其中之一，或者都不选择，说上一句谢谢再见。选择开始。我选择斯凯勒。好，今天跟各位 boss 聊了很多，然后让我学习到很多，让我知道怎么自己去定位，怎么自己去努力的去发掘自己的不足，对，然后受益匪浅，然后我拿到了咱们斯凯勒的工作，我会好好工作的。对，关注非你莫属职场大学公众号，免费领取沟通课，学习如何与上级说话，提升你的职场竞争力。报名参与非你莫属，请将求职简历发送到非你莫属全拼2010@126.com。如果电视机前的企业家想通过非你莫属招聘人才的话，请将企业简介、工商信息发送到非你莫属招聘全拼@163.com。好，感谢您收看本期非你莫属，我们下期再会。大家好，我叫王叶坤，来自山东聊城啊，我是一名平衡师。哦，平衡师，听到了吧？在企业当中，你肯定有的时候要平衡啊，对吧？还真是。这个人力资源管理，甭管哪个模块哈，它其实或多或少都会牵扯到。刘佳老师，我这么说对吗？在专业角度上非常对啊，非常对。那接下来您先给我们露一手吧，让我们看看您口中的这个平衡到底是什么样的展示，好吗？行，我先做一下介绍。我呢练这个就是叫做重力平衡术，就是利用这个生活中一些普通的一些生活用品，还有就是这个各种各样的一些形状吧，就是通过物体之间的一个力的相互作用啊，就是来保持一种平衡的状态，叫做重力平衡术。那怎么样才算是这个平衡挑战成功，或者说咱们这个平衡的状态达到成功呢？这个平衡只要是静态的平衡的话，理论上来说只要是能坚持啊，不低于5秒钟，5秒钟以上啊，就算是成功。好嘞，接下来我们就把舞台交给王老师。不会是把整个自行车放在上面吧？一定是啊。我这个重心可不好找。而且那个自行车有一个那个支撑的那个地方，会影响到它的重心。
我的天哪，我不敢相信。我觉得这个应该叫奇迹，不能叫万万没想到。肯定能挑战成功。我觉得它现在就像一个精准的调整仪器，在慢慢慢慢的用微米的速度在调整整个的重心，调到一个准确的点。哇，奇迹啊！真的是奇迹。刚才我们共同见证了自行车在空瓶子上达到平衡这个挑战的成功，非常精彩。当时都嘴巴都合不上了，我觉得太神奇了，就是我完全想象不到它能够稳定在那个状态。我觉得不在于想象不到，而在于这些东西我们天天见啊，对，没想过做这事儿。来问一下王老师，您是怎么接触到这个平衡术的呢？小时候就是喜欢这个吧，就是那小时候也不知道什么叫平衡术，就是就是有这种思维，就是比如说这个椅子为什么要四个腿站着，为什么两个腿不行啊，是一个腿可不可以啊，还有比如说就是这一个这个落下来这个树叶啊，怎么落到地上它就平着，为什么它落下它不能立着呢？哦，现在还能记得第一次进行这方面的尝试是什么时候吗？第一次大概是2017年，三年前。对，三年前才开始第一次尝试着做这种平衡术。对，你说这个呢，你看也是一个偶然的一个机会吧，就是有一次这个我儿子放学回家，他说爸爸我给你变一个魔术吧。他给我变了一个纸牌魔术，一个小小的纸牌游戏。纸牌魔术。对。哎，我说你怎么会这个魔术啊？哎呀，他说爸爸，我就是我从这一个网上的一个短视频平台这个学的。哦，他这一句话也是一个给我一个小小的提示吧。哎，我说这些短视频平台可以发一些手艺，这些魔术这个才艺吧。我一想的话，我这个我不是这一个我对这个平衡术有非常感兴趣嘛，我也可以就是摆一些平衡术发了。这个短视频让大家看一看，就是从那以后开始，就是从开始简单的这些瓶子啦，这些小勺、手机啦，家里的一些生活用品来摆各种各样的造型吧。筷子可以做平衡吗？筷子也可以啊。这怎么个平衡？立起来？对，就是直上直下立起来。那一个没有发展，就是有变换中各种各样的造型。那一个不像刚才那种。对，那一个它有局限性。其实我这个平衡术啊，这个展示的过程，刚才就是你看还好，就是没有失败，就是一次就成功了。有的时候就是那种复杂的造型，5个小时、6个小时，甚至还长时间，甚至一天一夜，就是失败很多次，失败我就重新摆，失败我就重新摆。我呢，一个是享受这失败的过程，再一个就是怎么说呢？就是这个平衡术就是一次次失败的积累，这时候你就不要轻言去放弃。一定要就是把这个事情，你要想做好的话，选定目标，选好方向。对，你如果方向你不对的话，你看我这找角度也就是慢慢找方向嘛。你这个角度一不对，你往这一歪，你老是往这一歪，它就不会成功了吧。对。问一个问题哈，就因为我看起来这个表演平衡术实际上难度是很高的。您是喜欢自己玩呢，还是也想跟大家分享，比如说展示一下啊什么的这种。因为我见过一个应该是国外的一个，他是摆造型嘛，他是把一堆石头摞起来以后，他放在那种类似景区啊或者什么的，让大家呢和他合影，他用这种方式来展示自己这种技艺。我不知道您是怎么去展示这个事儿呢？我呢就是你看通过摆这么多造型啊，发了这一个咱们这些短视频平台抖音快手啊，都能搜到您吗？对，我现在抖音快手这边是230万粉丝，然后抖音是180万粉丝。哇，很牛了，很厉害了。那您的作品有走到国外去吗？
对，这个就是他们英国、巴西，还有就是这个日本媒体，他们就是亲自上架来，就是让我给他们编一期节目，就是做采访报道嘛，就是把我的平衡术展示到他们国家去。平衡术应该会被很多朋友所喜爱，因为它绝对是一个人去挑战大自然，甚至是挑战一些最基本物理定律的一种尝试和挑战。对，我想问您的是，既然您说您第一次尝试平衡术是因为孩子给您变魔术，孩子现在对平衡术我儿子就是受我的影响嘛，他就是每天就放学看我练看练，他呢就是逐渐的也喜欢平衡术，他也会变一些一些简单的一些小的平衡术也可以。那今天您有带儿子来到我们非你莫属的现场？带过来是吧。那接下来让我们掌声请出王叶坤老师的儿子来，欢迎小王同学来跟现场的叔叔阿姨还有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打个招呼。大家好，叔叔阿姨们好，大家观众们好。你叫什么名字？我叫王清宁。今年几岁了？12岁了。12岁，上几年级？上六年级。哦，学习压力怎么样？大吗？还行。成绩在班里怎么样？还可以吧。有没有你喜欢的老师？有。哪一科的？是物理吗？对。啊，也喜欢物理。好，以后我觉得可以跟任东柏叔叔一样啊，在物理方面去好好钻研一下啊。这位叔叔啊，如果一会儿节目之后有什么想请教他的，可以问他，说不定你就把他给问住了啊。平时看爸爸做这个平衡术，你感兴趣吗？非常感兴趣，平时就是学，写完作业。写完作业就学这个？对。那我必须得问问你，你成绩在班里怎么样？开个玩笑。那你学的都是什么呢？跟爸爸刚才那种展示的，你能做到吗？有点难。对。哦，很谦虚。那你能做到什么样的平衡术展示？今天能不能在这儿露一手，怎么样？展示一下我们山东小男子汉的风采，行吗？行。来，掌声欢迎。这些造型的话，还是有一些难度。它主要是为什么它的瓶子、瓶口、瓶底儿，它非常光滑，摩擦力非常小，就是慢慢找、慢慢调节这个角度吧。这个就是也是需要静心啊，需要一个好心态，就是慢慢的、很细微的找这个点。孩子今天表现非常棒，可以吹下来吧，使劲吹。那爸爸现在在平衡术方面已经取得了不小的成就，还被媒体报道过，而且在网上有那么多的粉丝，今后除了好好学习的同时，愿不愿意和爸爸一起把平衡术不断地去挑战更高的极限，继续发扬光大，愿意吗？愿意。好，也祝我们的王秦宁小朋友学业有成，祝你在新的一年里能够取得平衡术方面更大的进步，谢谢。哎，王老师问一下，您是不是在家里头或者说同事之间关系特别好啊？这个平衡应用到生活当中了吗？通过练习平衡术，我的直接感受就是刚才我说过，就是一个锻炼咱们一个坚持不懈的精神，这是一个层次。再一个就是锻炼一个很好的心态，就是为人处事也好啊，就是不要就是比如说这个有一些可能有一些矛盾了，或者比如说我吃亏了，这个时候你不要就是急于暴躁，一定一个很好的一个心态去面对这是怎么回事啊，去解决它。我特别想问问我们的企业家哈，在企业当中可能平衡人与人之间的关系相对来说有难度，但终归是有解决办法的。但是各位在企业管理当中了解和熟练掌握平衡术的你们，敢不敢到台上来尝试一下这样的平衡术啊？有没有想挑战一下的？让一鸣总试试。来，任一鸣。任老板，佳英，来吧，尝试一下哈。来，加油。给您找了两位女学员啊。好。我先立一个，我先示范一下吧。好，我先示范一下。那你
瓶子，然后一个核桃，然后这样通过这个角度放个小锤，对，应该看一下。这个好难啊。这个可能找支点是最麻烦的。东柏，这个你从专业角度上能给一些更专业的分析吗？它是如何实现的？就是应该是重心，就是找到那个物体的重心，最合适的重心。对，它正好重心正好竖直的穿过它的重心啊。大卫老师，哎呦，怎么样？哎呦，这也有个小天才。我们的这个人力资源专家刘佳老师哈，实现了。哇，这画面好美啊，你发现没有？对，这一个就是你看锤把这个那么高吧，这一个通过这一个锤尖，然后就这一个小，这一个支点比较小嘛，然后通过这个核桃，然后这样通过这个角度可以达到一个整体的一个力学的平衡状态嘛。佳英吹口气，吹口气。哇，怎么样，中气够吧？来，我们可以试一下，任一鸣和朱佳英挑战一下红蓝大战啊。这不是拉弓啊，这不是拉弓，就是感觉这个小锤的一个重心点的这个心静啊，心静，心一定要静，这一时刻就不要去想其他的，就那个角度就行。对，要想破朱佳音的弓特别简单，就找一帅哥在他眼前晃。你现在就是在破他弓。佳英别乐啊，别乐别乐，你看一鸣现在表情很严肃，你看，关键是佳英在仔细听我们说话。哎，好，很好很好。哇哇，一鸣好厉害，很厉害，一鸣好有天分，你太牛了，很有天分，很有天分。来，我们给一鸣看一下啊，能保持多长时间啊？一鸣，你别动啊。对，三年。我现在都不敢走了，你知道吗？我害怕我走也会有震动。对，真好。现在压力来到了佳英的这边。佳英别着急。对，佳英看我。好。哇，好。太棒了，拿下来吧。来，慢点慢点，倒了，拿下来。哎，好，拿下来拿下来了，厉害厉害，我们再给两位女企业家点掌声啊，非常棒非常棒。我想一锤子飞过去砸死潮汐。然后进入那个状态的时候，我就在慢慢感受这个东西，就是我在想平衡的核心是找那个支点，就老师说的，对，就一直在想这个支点到底在哪，然后就用手感受这个物体它那个点，然后就很快，哎，就进入这个立柱那一瞬间的感受怎么样？说给我们听。我觉得太爽，太神奇了。来，话筒交给一鸣，我们听听一鸣的感受啊。你是比佳英更早的达到了这平衡的状态，你是怎么实现的？就你和物体之间是要对话的，那我相信它是非常近的。我说，我觉得我也能立柱。我觉得可能就像他是你懂他的时候，我相信你和物体一下就能相通。非常非常感谢王老师，也感谢一鸣和佳英，谢谢二位，谢谢，非常棒啊，两位女企业家都挑战成功了，很好很好。哎呀，很好很好。平衡术如果我们只展示这些的话，还不足以展示王叶坤老师的实力。你们想不想看王老师如何平衡人？想看，想看吗？对，想看。有一个先决条件，就是我们先要推选一位我们在场的企业家，在100斤以下的企业家。哪位企业家自告奋勇认为我不在100以下？先把手举一下。曾花，那我们就以热烈的掌声邀请花姐到台上来，作为我们的展示嘉宾。王老师，我特别后悔，我昨天晚上今天都吃的有点多。坐在这个椅子上面吧，就是用一只腿，就是坐上面把它支撑起来。我觉得这个会更难，因为这个物品嘛，它不会自己颤动，可是曾花会自己颤动。王老师啊，这个展示的这块砖头啊，它是有玄机的，它中间是挖空了一小部分。对，就是作为支撑点嘛。对，纯的平面的话，那一个摩擦力太小了，你就坐上来就行。我现在坐吗？对，你就坐好就行。王老师，我要实话告诉您，我其实超过了100斤。没事没事，没关系。我脚拿起来吗？你这样这样做，你对，倚着倚着，哎，
对，你话筒你别拿着了，话筒，话筒给我吧，哎，增加重量。然后呢，你两只手扶着椅子，哎，扶着，哎，就是你别动啊，曾华。对对对，你坐好就行。不能说话，不能呼吸，不能睁眼，不能心跳。老师，你也别说了。哇，好神奇啊，十秒钟都有了，哇，太棒了。因为曾花眨了一下眼就失去了平衡。是的，是眨了一下眼吗？是的，他一眨眼就倒了。我觉得我是他作品的那种感觉，就是屏住呼吸，一丁点都不能呼吸。我就在那一刻，我觉得是真的是合二为一的感觉。然后我可能就在那一刻，因为我觉得达到了那种效果了，所以我就在想，我的身体往后倾一点点，容易平衡，然后就是看着上面一点点。但是呢，可能我平时呼吸没练过，然后我就需要呼吸一下了，然后就我就动了一下，有可能就破坏了你的这个时间。对对对，这个人体平滑就是有干扰了，就毕竟和刚才表演的就是静态的嘛。对，所以立起来之后，只要是啊没有外界干扰的，它不会轻易倒。就像那个人体有呼吸有心跳，稍微啊一动就会倒了。其实已经很不容易了，我们也给曾花一点掌声吧。非常感谢，谢谢。你好，很好，谢谢，谢谢。非常感谢王叶坤老师来到我们的《非你莫属》，在万万没想到的环节给我们带来了这么多没让我们想到的展示。其实通过王老师的展示和他的介绍，我个人的感受就是，生活当中啊，失败永远大于成功，但是成功永远都是从失败当中提炼而来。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呢，也可以在家中利用你手边触手可及的一些小物件来尝试一下这种平衡术。我们再次用热烈的掌声感谢王叶坤老师，谢谢王老师。对对对，谢谢。欢迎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爱奇艺收看节目完整视频。报名参与非你莫属，请将求职简历发送到非你莫属全拼2010@126.com。如果电视机前的企业家想通过我们的节目招募人才的话，请将您的企业简介和工商信息发送到非你莫属招聘全拼@163.com。欢迎登录优酷视频、腾讯视频、搜狐视频、爱奇艺收看节目完整视频。报名参与非你莫属，请将求职简历发送到非你莫属全拼2010@126.com。如果电视机前的企业家想通过我们的节目招募人才的话，请将您的企业简介和工商信息发送到非你莫属招聘全拼@163.com。今天的节目就是这样，感谢您的收看，我们下期再会，拜拜。